本视频由 Tobier 原创制作。道路上的车越来越多，交通问题也日益显著。除了交通事故造成不可避免的堵塞，按照如今日益健全的交通引导，大部分堵塞问题也是能够避免的。但是往往人们认为不能拥堵的道路却偏偏会发生拥堵，其原因可能是这几类驾驶者造成的。第一种，爱随意变道的司机。这类司机一般性子比较急躁，为了赶时间随意变道，连续频繁的变道导致后车整体速度都会放慢，而且不顾他人的强塞行为更容易导致车祸的发生，最后堵得不可开交。第二种，车速很慢的司机。车速慢固然是好事，但是很多时候让其他的老司机气愤不已。比如红绿灯有足够的时间通过，而前车却慢悠悠计算着变红灯的时间，然后刚好停在路口等待下一波绿灯。虽说这样的做法是正确的，但是在上下班高峰期间这样做就大大降低了通过路口的效率。其次是在车道比较少的道路，车速放得很慢，或者与前车的间距拉得很长，也会造成道路拥堵和降低行驶效率。第三种，占道行驶的司机。比如一些电动车强行霸占机动车道，不仅加剧交通堵塞，更重要的是不安全。很多人觉得非机动车道狭窄，而且车流量大，所以绕道闸门外走机动车道，但是相比机动车，电动车车速也再快不到哪去，机动车也不敢轻易的超车，只能放慢车速甚至拉开距离。所以很多时候道路拥堵的原因可能是这几类驾驶者不合理或者违规的行为给造成的。而这些行为除了交警的监管以外，大家也可以相互监督，比如强行加塞就可以把车牌号和视频录下来，交到交通违章平台去投诉。但是最根本的还是每个人要养成良好的素质和驾车的习惯。